23所针对海装对海虹9导弹的制导要求，坚持052舰若要装海虹9导弹，那就只有装 C 波段相控阵雷达，而 S 波段相控阵再加一个 C 波段小面阵的雷达面积，决定了它无法完成导弹的制导工作。而有关重心和航速的问题，由舰总和他们再想办法。舰总701面对这种情况，也没有立即表态。第5天是星期五，那天下起了雨。14和23所一早就到了会场，结果被通知说701的领导生病了，今天不做讨论。于是23所的人就回去了，他们所就在北京，而我们就一起来到包夫的房间。回到房间，包夫就一个大字躺在床上，神情非常沮丧。他说23所这一手太狠了，先是让我们 S 波段的雷达经费没有拨下来，现在又仗着海虹9导弹的制导要求为要挟，强迫舰总701要上 C 波段的方案。一旦方案定下来，2院23就能拿到这2.几亿的研发经费，更重要的，他们还能拿到差不多2000万元的基础改造费。至于雷达什么时候能搞出来，谁知道呢？23所还从来没有造出过相控阵雷达，要是研发不出来，又或者是不适宜装舰，而且701对此也没有表态。在当时，我们听着心里也是很难受的。之后我们回到自己的房间，各自想办法。701所的一个女专家过来说他们房间外面漏雨，让我们去帮忙移一下油毛毡。移完我们就又回来想对策。盯着自己的窗框，我们突然想到一件事。上次去武汉和701所讨论正面的安装结构时，装正面的舰墙是比正面高出一点的，就相当于窗户的边框。这边框有多宽，能不能给我们用？于是我们马上去问了还在休息的701所领导，他说正面上下预留的空间是给你们走线缆用的。于是我们再次向他确认上下空间的具体大小，以及是否可以安装正面或者其他电子设备。得到肯定的回答后，我们满意的离开了。回房间后，我们做了估算，然后在那种老式的练习簿上撕下一页纸，画了个高和宽各是4米的 S 波段八角正面，正面上下画了一个符合安装要求的长条面积。这2个长条都可以用来被安装 C 波段应答天线，选用哪条关键是看有没有遮挡。就假定我们用上面这一条，其可以安装的天线面积比原来计划放在 S 波段八角正右下角 C 波段应答天线的面积就大了 2.5 倍之多。如果 S 波段八角正面的中心可以再被允许上下移动，那么 C 波段天线的面积还可以增大。这样海虹9导弹上面信标信号弱的接收问题就解决了，因为 C 波段天线面积增大后，增益也就大了，自然就直接增加了信号接收强度。我们都觉得是一次绝地反击的时候了，只要能保证足够的海虹9导弹信标信号接收强度，虽然另外安装的 C 波段天线看着不好看，但胜在管用。反正将来 S 波段和 C 波段天线都装在一个天线罩里，谁也不知道里面的天线是怎么安置的。我们都觉得这个方案不错。其实可以说，我们在 052C 上的346雷达在研制之初就是一台双波段雷达，这样的情况在邻国的秋月级上也有发生，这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。当然我们的处理方式会比较好看。另外我们对346型的正式称呼是海之星，而北约给346的代号叫做 Dragon Eye， 这的确是对体系作战思维下 052C 所处位置的点睛之笔。当然这个点睛之笔还要扩展到大盾和小盾的区别，这里就不做展开了。对于这个新的方案，我们还是不敢掉以轻心。小组立即组织了小型会议，请同行的雷达结构师确认结构上会否存在其他的问题。他看了这个方案后，对结构做了估算，点头说没有问题。于是我们重新认真做了正面系统部署构图，标明了详细的参数，按照新的 C 波段天线的面积，对比23所给的海虹9信标信号强度，认真计算了新天线的接收增益和可接受距离。这次的计算结果是可喜的，雷达完全可以满足海虹9导弹的引导需求，且满足海装苛刻的距离要求，而且这个值还有富裕，这还不是这个方案能达到的最大效果。最后大家一起去包夫那里做了方案汇报，汇报了想法和估算结果。包夫看了后表示，现在只要舰总701认可，咱这个方案未来一定可以研制装舰。但他也提醒我们不要声张，现在马上写个报告给海装，把想法先递过去，我们回去再仔细论证一遍，请王姐、华总等专家再把关，看看是否会有其他潜在的问题。另外，海装临时抽调论证的那个过渡方案也值得注意，
方案设想以报告形式给海庄递过去了。我们对方案做了简单的阐述，确保他们也听明白了。他说行，并表示星期一要先于航2 223所把海虹9信标指标咬死，之后你们再回去论证，我们会马上回去把你们的方案在内部传达一下。星期一，海庄将14所航天2院23和舰总701的人召在一起，再次让航2院确认了海虹9的信标指标。在23所表示今后指标不会变后，就一起对这周的讨论做了大致总结，然后说大家回自己的单位后，有好的方案和建议可及时报给海庄，再由海庄与舰总论定最终的装舰方案。回到所内，我们才知道王姐他们提前回来的原因，因为052B 舰载相控阵也迟迟定不下来，国防部又急需装有相控阵的舰艇，海庄没办法，只能采用过渡的办法，先引进俄国的背靠背3座标相控阵雷达，将它装到052B 舰上。他们回来就是要先交出背靠背3座标相控阵雷达与其他雷达的配合方案，以暂时填补中国导弹护卫舰没有相控阵雷达的窘态。因为我们一直在说四面阵，这次我们简单说一下3座标雷达和一些其他雷达的部署模式。首先是3座标雷达，3座标雷达正面只能在垂直方向上进行电扫描，也称一维电扫描雷达，在水平方向上则采用旋转底座的机械扫描，从而获得目标的距离、方向和高度信息。这次052B 过渡方案的背靠背3座标是一种背向部署2台不同波段雷达的衍生方案，一种较为先进的雷达，中国的054A 和出口型号都有使用。还有一种英国450型采用的旋转阵雷达，与四面阵相比，它只有一面阵，正面可以进行上下左右2维电扫描，缺点是只能扫描正面面对的区域，所以也需要增加一个旋转底座，这种就是旋转阵雷达，一般欧陆小盾使用的比较多，价格也比四面阵低得多。最先进的自然就是四面阵，当然这取决于各国的战略战术考量。另外还有一种2座标雷达，较之3座标雷达，这种雷达不具备测高的能力，由于太过于不先进了，这里就不予以讨论了。好了，那么为什么国家会突然这么着急，一定要在舰上装相控阵雷达？这里就要说个故事了，就是在最近的某次演习，为了回击当时岛内的嚣张气焰，演习部向指定海域发射了数枚导弹，结果有2枚导弹跟丢了，所以我们这些搞相控阵雷达的设计师就被叫到长营楼招待所训话了，说是2枚导弹虽然不见了，但幸亏没有打到公海上，否则事情就闹大了。我们一定要有制导的相控阵雷达。当时有几位将军就问道，给你们半年或者1年的时间，能不能造出我们自己的相控阵放到舰上？当然我们给出的结果是短时间内是不可能的，唯一的办法就是先引进，同时再造自己的雷达。这次引进的背靠背相控阵雷达只能说是权宜之计，因为这种雷达已经放到过俄国的舰上，它的最大缺点是数据率低，雷达由2个背靠背插分正面组成，靠水平旋转来获取数据，所以这种雷达是无法真正适应多弹互打的海战模式的，但有总比没有强。之后我们向华总、王姐汇报了长条 C 波段接收天线的想法，他们都觉得可行性很大，于是我们一起又重新仔细论证了该方案，也通过了所内顾问专家及一些其他院校教授们的讨论与评审，大家一致认为这个方案可以完全满足军方和海虹9导弹的指标要求。最后形成的正式文件于10月底送交了海军装备部，但是经历了2个月漫长的等待，还是一点消息都没有。于是我们的所领导商量后，一致决定再写一份材料给军委。当时我们敬爱的刘华清将军是军委副主席，海军此后以至于到现在的现代化发展，都离不开当时刘华清将军的推进作用。当然中美蜜月期也是一个极大的奇迹，按国内某著名少将的原话，那时候我们的关系好着呢，我们上他们的宙斯盾舰，电路板都拆开给我们随便看。也就是那个时候，我们一眼就看上了宙斯盾这个革命性的作战系统。材料中我们阐述了 S 波段相控阵的优越性、可行性，以及调整过后 C 波段天线可以全面满足海虹9导弹的导引指标等。起草完毕，在经各级领导反复推敲字眼后，才最终报了上去。最后经过耐心的等待，终于于95年4月我们接到海庄的电话，
说5月再次举行一个大型方案评审会，评审组成员的组成对2所保密，评审的方式也有所改变，电子部14所和航天部23所都不要到会场，只提交方案，由专家组阅读方案后给出评审意见。如果有疑问，先由海庄予以回答，若回答不了的，再由海庄向14所或者23所索要答案。采取这种方式，主要是不让专家们受到外部影响，也避免了以往喋喋不休的争论，从专业的角度给出公正的评审意见。海庄为了做好准备，先是通过电话向我们询问了一系列的问题，后来海庄还是不放心，还安排了人员在南京住了1周，与我们交流了各种问题以及相应的答案。5月4日，评审会开始，14所与23所就全天守着电话，随时解答突然提出的各种问题，那种紧张感令人窒息。好在只有3天，否则估计两边都要有人倒下了。但是结果是令人振奋的，最后我们14所得到消息，评审的结果是基本上决定采用14所的方案，只是还有一些细节问题，要由专家们和军方有关技术部门深入研究后再予以提问。7月，由中船重工724所带队，14所相关人员被带到上海江南造船厂，实地参观考察了将来的建造场地及船台，并被允许上舰，详细了解相关的武备状况。这为我们后来进行舰载相框阵的具体实施提供了很多实体概念。我们还特别注重讨论了4米高正面后楼面分层方案和设备放置安排等一系列问题。当时我们体会最深的是，舰载相框阵相较于陆基雷达，在实时跟踪精度考虑时，其侧重点是完全不同的。8月，海庄组织了一次专家与有关部门提问答疑讨论会，由14所团队回答 05R-C 舰 S 波段雷达装舰的相关问题，而原 05R-B 舰将先安装前面提到的俄制背靠背3坐标相控阵的过渡系统。05R-B 及 05R-C 这2个项目几乎要同时立项，也说明了海庄对这次 05R-C 研制风险的考量。俄罗斯体系下的装备性能相对较低，但研制风险也较低，而美国体系的装备虽然先进，但是失败的风险也是极大的，我们都承受不起这样的失败。这也是当年我们为什么能大规模批产59坦克的原因，因为就算是在拖拉机制造厂，我们也能把它给传出来，技术水平是我们完全可以吃透的。也正是从 05R-C 开始，海庄才真正摒弃了以往小步快跑的发展策略，开始在新技术的运用上变得非常激进，让憋屈了多年的中国海军一步就跨进了国际先进的门槛。